刘德华又一个好友倒下了，花光数百万积蓄，华仔痛哭惋惜。你一定也看过他图片翻摄自今日头条，图片翻摄自今日头条。据香港媒体报道，现年51岁的香港喜剧演员张达林，2012年被明确诊患上鼻咽癌，使得之前一直活跃在香港娱乐圈的他一度销声匿迹养病。幸运的是，通过2年时间的治疗，张达明终于抗癌成功，但却落下手脚麻痹、鼻塞等后遗症。而要想痊愈，在未来5年必须继续定期检查治疗，但庞大的治疗费用成为了难题。图片翻摄自今日头条，张达明坦言有经济压力，数百万积蓄已花光。而让他温暖的是，刘德华、吴镇宇、吴君如都对他有过帮助，分别献计赠药，甚至介绍工作又到内地等他演出，使得他可以继续维持生计。香港艺人张达明2011年确诊为鼻咽癌，经过2年的治疗终于抗癌成功。然而并不是所有患癌的人都能如他这般幸运，接下来小野君就来给大家盘点一些因癌而逝的名人们。梅艳芳，图片翻摄自今日头条。一代天后梅艳芳被评为全球华人个人演唱会最多女歌手，因患子子宫颈癌在2003年12月30日病逝，一生最大的遗憾是没能结婚生子。当初因为想要保有子宫而拒绝西医切除手术，采取了中医的保守治疗，然而最终还是抱住遗憾香消玉殒。丛飞，图片翻摄自今日头条，图片翻摄自今日头条。据香港媒体报道，现年51岁的香港喜剧演员张达林，2012年被明确诊患上鼻咽癌，使得之前一直活跃在香港娱乐圈的他一度销声匿迹养病。幸运的是，通过2年时间的治疗，张达明终于抗癌成功，但却落下手脚麻痹、鼻塞等后遗症。而要想痊愈，在未来5年必须继续定期检查治疗，但庞大的治疗费用成为了难题。图片翻摄自今日头条，张达明坦言有经济压力，数百万积蓄已花光。而让他温暖的是，刘德华、吴镇宇、吴君如都对他有过帮助，分别献计赠药，甚至介绍工作又到内地等他演出，使得他可以继续维持生计。香港艺人张达明2011年确诊为鼻咽癌，经过2年的治疗终于抗癌成功。然而并不是所有患癌的人都能如他这般幸运，接下来小野君就来给大家盘点一些因癌而逝的名人们。梅艳芳，图片翻摄自今日头条。一代天后梅艳芳被评为全球华人个人演唱会最多女歌手，因患子子宫颈癌在2003年12月30日病逝，一生最大的遗憾是没能结婚生子。当初因为想要保有子宫而拒绝西医切除手术，采取了中医的保守治疗，然而最终还是抱住遗憾香消玉殒。丛飞，